所以一切都是幸福的模样，因为爱情简单的生长，依然随时可以为你疯狂。因为爱情怎么会有沧桑，所以我们还是年轻的模样，因为爱情依然还有人在那里游荡，人来人往，因为爱情不会轻易悲伤，所以一切都是幸福的模样，因为爱情